照您的佛性般若，欢迎收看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慈悲的眼睛。Just like the love of a mother for a lonely child, let his great love suffuse from our hearts, boundless as the sky, boundless as the sea, boundless as the air that we breathe. Let his boundless loveBirth in every space and nourishes every heart. Sati Sata Sukhi Hantu Sati Sata Sukhi Hantu Sati SataSukhi hantu sabbe satta Sukhi hantu 以后的世界不能说我是汉传佛教，我是藏传佛教，我是南传佛教。以后的世界，我是佛教徒，所有善法都是佛法。慈悲是我们宗教的主题，慈悲是我们的生命。In future world, Buddhists should not make claims representing oneself as being Theravada, Chinese, or Tibetan. Whereas in the future,A Buddhist would be just Buddhist. All schools of wholesome virtues are teachings of Dharma. And together, we hold compassion as our religious core and take compassion as the essence of our life. Whatever our actions are in the 24 hours of each day, they can all become the cause for Buddhahood, the cause for liberation, the cause for peace and happiness in future lives,
or even cause for rebirth in the three vile realms, hell, ghostly, and animal realms. This is completely up to what arises from our minds.什么是修行？其实修行就是一种真心。无论我们在社会上从事任何工作，都应该以真心与人相待。如果我们只会戴着假面具，对人对事都是以虚伪对待，失去了真心，也就失去了佛性。What is Buddhist practice? In fact, it's a wholehearted mindset of innocence, clarity, and heedfulness. We should be wholehearted and sincere in dealing with one another regardless of whatsoever occupation we hold in society. If we wear only a deceitful mask, have a hypocritical attitude in taking care of people and issues, lose heartful sincerity,and the true Buddha nature within would be devoid of as well. Such a rare wonder as
欲望越多，就像口渴的人还在喝海水一样，非但解不了渴，反而会越喝越难受。相反的，少欲知足的人就像拥有一颗轻盈自在的心灵，不受欲望的拘束，永远轻松快乐。Having ever-growing desires is analogous to a thirsty man drinking up seawater. Instead of finding relief, the more seawater taken, the worse he would suffer. On the contrary, having attributes of modesty and contentment is similar to people attaining the mindset of ease and grace. A state of no desires, no ifs,ands or buts, except blissful relaxation and happiness forever. 每个人都是自己生命的工程师，都是自己外表的雕刻师，都是自己命运的主人。如果希望自己过得更快乐，那就努力地制造快乐给别人，给世界吧。Everyone is the engineer of their own life, the engraver of their own appearance, and the master of their own fate. If you want to be happier, please bring happiness to others and the world with your best efforts. Stay
掌握自己的心，在最好的状态，每一天都做好事，每一天都慈悲。如果努力去实践，这一辈子快乐，来生也快乐。Command oneself for the supreme mental power to go about doing good deeds every day, to care for people with kindness and compassion every day. If every effort were made to carry these exercises out, it would affect happiness for this lifetime and the ensuing lifetimes. Let me sit by your side, breathe as you breathe.越贫穷越要布施，布施不光是钱而已，用水、香、花等等供佛，下施众生，这也是非常好的布施。千万不要有一个不好的观念，等我有钱我再来布施，反而让自己更没有福报。The more impoverished one is, the more one should practice giving. Giving does not have to be in the form of money. Offering water, incense, and flowers to the Buddha, then bestowing them upon living beings are all very good ways of giving. Avoid having the misconception of, I will start giving when I have money, which will actually decrease our blessings.Yield good karma's germination.
各位菩萨阿弥陀佛，我们福建人、广东人都有一个慈悲的习惯，初一十五、初二十六，会在门口点一支香。那这一支香点在上面呢，供养玉皇大帝、诸神；点在下面的，布施给好兄弟、孤魂野鬼。所以希望各位把这么优良的传统的佛教习惯继续努力做下去，每天晚上至少点一支香，放在树下门口给那些可怜的众生。你愿意再点一盏灯让他看到极乐世界，那更是庄严。你愿意布施一杯水又放在旁边，那更是慈悲。如果能够每天都这样慈悲，你会发觉你生命改变了，你心灵改变了，世界也跟着改变了。愿各位经常慈悲因供，慈悲施食。阿弥陀佛。生命电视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八关斋戒、点灯、购水、护生暨甘露施食法会，恭请湛德法师主法。日期12月23号星期六，上午8点半，下午1点半恭诵地藏经。地点大悲观音道场，地址宜兰县三溪乡三溪路2段20号，联络电话03989-8686。03989-8686。生命电视桃园中心桃园道场联合举办八关斋戒，限时供千灯、供千水、祭佛前大供，恭请湛勇法师主法。日期12月26号星期二，上午8点半，下午1点半恭诵地藏经。地点桃园中心，地址桃园市桃园区守法路19-5号，联络电话03-347-7666，03-331-0553，上午7点半至8点半，于桃园火车站近远东百货备有接驳车。适逢药师佛圣诞，慈悲的海涛大和尚于东南亚弘法，从印尼首都雅加达到仙达的行程中，特别前往太公陵园，以烟供、药供、慈悲施食法门，慈慰印尼当地古今亡灵，且赴仙达兴福禅寺与观音寺为当地信众传授八关斋戒，以佛法讲座、施身法及慈悲施食法会等各种方式，为印尼民众带来佛法的智慧与慈悲之道。在印尼太公陵园的慈悲施食法会中，海涛大和尚以替身多玛、药供、烟供等施食法门，为太公陵园内外亡灵及个人历代祖先与冤亲债主慈悲施食，末了再以滴水祭领众做功德回向，祈愿透过施食行动传达佛法等施无别的慈悲与智慧。末了于太公陵园内临时起建的十方坛城前领众回向，包括为往生者共生功德，现场僧团慈悲应供，祈愿往生者们皆能超度生净土。此外，在南岛多元族群遍满
异教文化族群为大多数的印尼，护守一片菩提佛国净土的仙达观音寺及仙达心福禅寺。慈悲的海涛大和尚除了传授八关斋戒，为当地佛子们带来清净散业、斋断除恶、精进戒行的机会之外，也透过慈悲施食法会及佛法讲座，让众人有缘聚修众善，成就菩提善业功德。那佛陀说，那你只要孝顺父母啦，照顾家庭啦，你不要去伤害别人叫守戒律，你多去帮助别人，那你自然你这辈子就快乐。因为因果行为主宰命运嘛，啊，你希望漂亮，再漂亮一点点，那你要跟我们圆正法师说，师父法会的时候通知我，花都我来供养。那你供养花，那你自然漂亮；你供养水，那你自然消业障，皮肤清净，对不对？那你供养香，那你鼻子漂亮。喜欢听佛法，供养香的人就喜欢听佛法，啊，供养花的人啊，外表漂亮，人缘好，啊，供养灯的人眼睛好看，皮肤白，啊，开智慧，啊，那你可以得到现在的快乐。那除了现在快乐，那我们佛陀说，因为你守戒律，你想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骗人，不喝酒，五条都做得到圆满，不然就四条、三条，都无所谓。那佛陀说，你守一条，你都不会下地狱、鬼道、畜生道。你想，持戒可以升天。对，守戒律的人，世间的戒律什么？就是孝顺父母，照顾家庭。啊，那进一步呢？学佛教的戒律。不伤害众生，持戒至少可以升天，不会堕落地狱鬼道。当佛子们为无量无边受苦众生在异教还寺的边地之国吉祥佛法中国的同时，但愿众人的念念悲心也随着每一场慈悲施食的药供烟供香云散布十方，为度有情圆满善妙化缘。生命电视印尼雅加达仙达综合报道。看见幸福的地道曙光，生命电视温暖你我的心，生命电视温暖请收看《慈悲心法语》。对东西发怒是无意的，因为他们毫不介意。任何一个法门，如果不能对治我执和四根本烦恼，就像是把斧头和树皮捆在一起，毫无意义。Thank you.
单单为一个众生，菩萨必须留在五间地狱数劫之久，但他们的慈悲不会动摇，他们也不会难过。他们会为了要得到无上正等正觉而快乐地努力，这种勇气就是完美的宗教心。放下不是放弃，而是暂时停下脚步，放宽心，看看能不能打破原先的限制，重新领悟到真理。所谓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正是这个意思。正确的修行应该能塑造完美的人格，圆融的生活态度与一切无碍的智慧。慈悲是由理解而生的美丽花朵。如果你生气，请自觉吸气，自觉呼气。
仔细审视眼前的情况，看看什么是你自己和对方真实的忧苦，如此你将疏解开来。有人因为内心有问题、烦恼而出家，然而佛陀看到出家的大乐，而舍弃在家的小乐。选择出家，可使生命自在快乐。想让自己在生命中没有缺憾，最好的方法就是不要对人对事有所希求。心中没有过多的欲求，生命就不再有失落。平常心就是佛法，平常心也是保护自己身心的妙法。佛教在教义上强调两件事，即正知与修行。
やられRen间的一切事物，财富、名位、爱恨、情仇，无一不是如露如电，刹那变灭。路径一途跟自若然地里个路路路唯有不再执着，放下万缘，远离虚妄，才能生活在自立、自主、自由、自在的美好意境中。此生的一切活动，宛如波浪般无尽起伏。无数的念头奔过我们心头，每个都令我们升起更多念头，增加更多的迷惑与不满足。所以空性与慈悲，也就是智慧与善巧，就像鸟的两个翅膀一样。两个翅膀才能飞翔，缺一不可。
当下就是此时此刻，也就是一心不乱。也就是平常心，也就是正念相续，也就是不跟着五光十色的妄念走。承受业报也是一种消业的方式。因为当一个人的业力重到无化解余地时，唯一的化解方法恐怕只有承受业报才能消业。原因是自己的业力太重，又没有足够的福德可以转化业报的缘故。最美丽的花园会使人不自觉地轻轻散步，怕惊动花木和花上的彩蝶。僧如大地，长养善法功德，供养僧宝，功德殊胜难量。慈悯众生，常施烟供、药供。各位菩萨，阿弥陀佛。人都有身体，有身体就会生病，所以每个人都希望健康长寿，
所以生命电视台提出来大家多放生多吃素，更重要的我们去护持全世界在修行的出家人，特别在贫穷偏远的地区。那佛说说这个是长寿无病更好的方法。进一步呢，我们也做药师烟供啊，布施药给那些可怜的孤魂野鬼，也可以让我们长寿无病。所以愿大家除了多运动吃素放生，多供养出家人医药，多做药师烟供，帮助那些孤魂野鬼，愿大家都健康。阿弥陀佛。中华护生协会与您一起关心生命，慈爱众生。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自己没有空性才会怕鬼，自己有悲心没有怕，只有帮助啊，帮助对方。所以时时刻刻邀请众生同享功德，一切都是为了众生啊。你曾经用你嘴巴骂过你爸爸，你声音就不好，讲话就不清楚，甚至记忆能力会很糟糕啊。所以每个人都不一样的造业，小朋友被爸爸妈妈打不敢反抗，眼睛瞪父母，以后眼睛就出问题啊，看不到真理，甚至眼睛很容易损坏。所以众生都是父母，千万不要去伤害到众生。眼前这个人伤害你，你不知道，你可能会骂他，如果你知道你就不敢骂他，这个是母亲呢。
没有一个众生不是父亲母亲的，各位要有这个信心呢。啊，所以你不了解，你干嘛骂我？你干嘛撞我？你干嘛背后批评我？你就想要骂他了，反击他了，那马上就造业了。所以我想，我们对待众生好，就是对待自己好；帮助众生就是帮助自己，伤害众生就是伤害自己。现在在你身口意上面所有的缺点，都是因为你伤害他。啊，你喜欢吃鸡腿，所以你的腿天天要痛啊。啊，所以因为你伤害他，所以各位了解如此，我们要忏悔啊。所以我们身心上面的苦，都是因为我们对待众生的反作用力。今天我觉得我应该很聪明了，我怎么会很笨呢？因为你聪明有智慧，但是你不愿意帮助别人。今天我应该觉得我很有钱啊，怎么我会这么穷呢？因为你口袋过去有钱，但是看到贫穷人你不愿意帮忙，所以你就会觉得你怎么很穷呢？所以对待众生的方法很重要。所以各位了解这个道理，现在要忏悔，不要怪别人啊。今天这辈子你感情很痛苦，因为你过去伤害到别人的感情嘛。今天你肉体很痛苦，因为你过去伤害到众生的肉体，很简单的道理。所以一切要靠忏悔，真心的忏悔，而且忏悔不是今天忏悔，是天天保持这个忏悔。